霍直没说话，提步进了酒店。秦放看着男人完全不正眼看他的表情，啧了一声。吉静州现在的第一把交椅还挺目中无人的，宴会厅布置的富丽堂皇，奢华至极，几人成群的相互寒暄。林叔，群里有人说陆少来了。他从来不参加任何宴会的，是不是在附近有事儿？也是，陆少来的话应该就和你一起来了。秦放虽说和陆少走得近，可是参加宴会这点秦家还没那么大的面子，即便是来，于叔又怎么可能不知道。于叔听见这话，唇角勾了勾。我去给他打个电话，若是事情不紧急，看看他能不能过来。当众跟我们秀恩爱呀。于叔不好意思地勾了勾头发。我先打个电话问问他。好，你快去。话音刚落，宴会厅入口那边传来一阵骚动。于叔这边几个女人目光下意识转过去，陆成舟和顾芒似乎是刚过来，秦家几个举足轻重的人物全都迎了上去。认识陆成舟的人在看到他的一瞬间震惊地瞪大眼，张了张嘴，有些失声。一分钟前就传陆成舟来了宴会现场，可是没人信，这会儿人直接站到了他们面前了。就在他们以为在这个宴会上看见陆成舟已经够意外的时候，目光不经意间扫过陆成舟握着一个女人的手，又是倒抽一口凉气。两人容貌都太过惹眼，即便衣着简单，却也让整个宴会厅的灯光都显得暗淡失色，沦为背景。几个女人都表情懵着，瞥了眼于叔，然后又彼此看了看。看于叔刚才的表现，他和陆成舟应该没什么问题，也没有听说陆家和于家有发生什么事。可眼下陆成舟肯定知道于叔在，却还是带了个女人过来，这不是打于家的脸吗？于叔死死盯着陆成舟和顾芒，手指用力地捏紧，脸色极其难看。他竟然把顾芒带到宴会上来了，这里也是顾芒那种人配进的。这怎么回事？那个女人是谁？怎么没在京城见过？不知道是不是哪个小明星啊？陆少爷开始和明星玩了吗？不是说他不近女色的吗？这些年除了于叔，我没见过他身边出现别的女人。陆少爷是个男人，何况这个女人的长相。女人说着目光朝顾芒看过去，旁边另一个女人扯了扯她的衣服，下巴抬了抬于叔那边，几个人都沉默了下来。跟于叔关系比较好的女人小声问：你和陆少吵架了？于叔摇了摇头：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他爸爸已经和陆司令提过他跟陆成舟订婚的事了，他就不信陆家会选一个毫无背景的顾芒。不管是身份背景还是学识，整个京城都没有比你配得上陆少的了，但你也得把人看好啊。今天宴会上这么多人，陆少带个女人过来，不顾你这个正牌未婚妻的面子，别人怎么说你啊？徐叔当然知道，周围针扎一样的眼神他不是感觉不到。他微微抿唇：我去打个招呼。说完朝那边走过去，秦家几个举足轻重的人都站在陆成舟和顾芒面前，季恒和玉墨风两人也过来凑热闹。江慎远没来，他弟弟江慎泽出席的，和这帮人不熟，就坐在角落里，可目光却一直注意着这边。秦老爷子态度客气有礼：陆少，顾小姐。秦老爷，老夫人。顾小姐你好。秦老夫人看着顾芒笑眯眯的，长得真招人疼，看起来乖乖巧巧的。爷爷奶奶，这就是治好我病的姐姐。这事儿多谢顾小姐了，以后您有什么需要，秦家一定竭尽全力。秦老爷客气。这时候于叔走过来，
一举一动大方得体，脸上挂着优雅的笑。成真，秦瑶之看见于叔，就想起他当初赛马害顾芒受伤的事，脸色有些冷。顾小姐怎么也来了？一群人目光转向于叔。秦瑶之抱起胳膊讽刺一声，于大小姐，我们秦家的宴会谁来都应该和你没关系吧。于叔完美的表情有了一丝裂痕，但很快又恢复如常，没有理秦瑶之。周围一群人安静地看着于叔，觉得气氛尴尬得有些诡异。其实连贺一度当时都觉得陆成舟是默许于叔出现在他们身边的，虽然陆成舟从来没提过有关于于叔的任何话题，于叔也够主动，经常来找他们。而且以于家跟陆家的关系，京城都以为两家已经私下里通过气儿，于叔就算是陆成舟未婚妻了，只是差个订婚印。谁也不知道突然就出现了个顾芒，还是个特别狂的大佬。现在陆成舟、于叔、顾芒这三个人站在一起算什么？贺一度也开始为秦放担心，今天这场宴会还能不能好好到结束。于叔看了眼顾芒简单的衣着，笑了声，看向陆成舟。成舟，你带顾小姐来参加宴会，怎么不帮她准备衣服？这话仿佛是在告诉众人，陆成舟亲自带到宴会上的人也没那么重要，连个衣服都不准备。季恒也奇怪，他还问过顾芒要不要给他准备衣服，顾芒拒绝了。一件礼服对陆成舟来说更不算是什么，只能是顾芒不穿礼服，陆成舟无底线纵容。不过他也实在是不敢想象顾芒穿礼服的样子，这位大佬一贯是单调的黑白冷色系。手伸得还挺长。于叔眸色倏地一冷，有些难堪地抿了抿唇。顾芒这几个字根本就是指着他的鼻子骂他多管闲事。只是善意的提醒，顾小姐没参加过这种上流的宴会，可能不知道宴会是需要穿礼服的。于叔过来的时候，他那帮朋友也跟着过来了，连其他人也在若有若无地往这边聚拢，都没听到刚才秦老爷子和顾芒说的话。这会儿于叔声音不大，却足够周围的人听得清清楚楚，一时间议论声四起。原来是第一次参加，难怪穿得这么寒酸就过来了。当这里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混进来的吗？刚看见陆少握着他的手都没松开，我还真以为陆少很看重他，没想到连一件礼服都懒得给他准备啊。一道道声音越来越肆无忌惮，于叔下巴稍微抬了抬，眼底嘲弄一闪而逝。一身精致奢华的晚礼服，举手投足尽显高贵优雅。她是于家大小姐，京城有身份有地位的名媛，更是享誉国内外最年轻的顶级钢琴大师。即便顾芒有一些产业，在他们面前仍旧不够看，京圈可不是有点钱就能混进来的。可就算再无知，也知道重要场合要注意着装吧。哎呀，没人教教他吗？也真够丢人的。是啊，也不知道谁让他穿成这样来的。我让的，怎么教我宴会的规矩啊？几个名媛闻言脸色倏地一僵，眼底兵荒马乱的。他们虽然敢说和陆成舟一起来的女人，却不敢得罪陆成舟。所有人都笼罩在陆成舟的低气压下，气氛越来越冰凝。名媛们唯恐连累到自己的家族，下意识地看向于叔求救，几道视线盯着于叔。他抿了抿唇，硬着头皮道：成舟，他们只是觉得顾小姐穿成这样不合适，没有别的意思。不合适。陆成舟语气散漫，稍微低眸看着身旁顾芒的侧脸。长得漂亮什么都合适。一群女人闻言脸色当即一片羞窘，
像是被人指着自己的脸说丑。有人似乎忍受不了陆成舟这番话，脱口而出一句，宴会穿得这么随意，只怕穿不起礼服吧。秦家的宴会，谁的礼服不是近百万，正常人怎么可能会不在意自己在宴会上的形象？谁不想艳压群芳？一个连宴会都没参加过的人，以为一张脸就可以肆无忌惮？穿不起礼服？这位女士，你身上这件兰亭的晚礼服就是你口中穿不起礼服的人的作品。女人皱眉，低头看了眼自己身上的银白色礼服。这不是你们总设计师 J 设计的 coding 晚礼服？话说到一半，她嗓子仿佛哑了一样，倏地消声。她表情僵硬地转向顾芒，其他人再迟钝，这会儿也反应过来了，看顾芒的眼神都变得震惊。好半晌，女人找回自己的声音，他就是你们总设计师？顾芒的身份徐叔早就查得一清二楚，兰亭总设计师的身份的确能让他在他们这些人面前抬得起头来，可是说到底不过就是个设计师而已，在他们这些人面前根本不算什么。就在于叔丝毫不觉得顾芒设计师这个身份被现场所有人知道会对他有威胁的时候，季恒又出声了。我想很多人可能还不知道吧，我今天呢在这儿提一下，我们兰亭的总设计师季神拥有兰亭 51% 的股份，这个人就是顾芒。 51% 的股份，这么说季恒只有 49%？兰亭真正的掌权人是顾芒？兰亭不是季家的吗？何一度看向顾芒，他们一直听说的都是季恒和兰亭总设计师各持 50% 的股份，管理权是季恒的，没想到兰亭根本就是顾芒说了算的。徐叔震惊地看着顾芒，手指捏得死紧。顾芒在兰亭的地位比季恒还高，可季恒好歹也是季家的少爷，竟然愿意被顾芒压一头。那边跑过来嘲讽顾芒的几个女人偷鸡不成蚀把米，脸色难看到了极点。兰亭的衣服向来抢手，总设计师季神的高定礼服更是一件难求。就在几分钟前，他还跟朋友炫耀自己托了不少人才拿到这件晚礼服，转头说这件衣服的设计师不懂宴会规矩。兰亭在时尚圈的地位到底有多高，没有人比在场的这些名媛更清楚。顾芒穿不起礼服，人家根本就是设计师，连他们的礼服都是顾芒的作品，而他们却像个跳梁小丑一样说顾芒连件像样的礼服都拿不出来，身上的礼服顿时针一样的扎着皮肤。玉沐风嗤笑一声没说话，却让几个名媛脸色又青又白。这边又有人压低声音说，哎，顾芒身上的衣服好像是顶奢品牌的定制款，一身下来七位数往上。什么？旁边的人直接惊了，只是日常简单的衣服，哪家顶奢有这个价格？衬衫和宽松裤子七位数往上。他们家只给固定的客户定制，基本都是各国皇室，独一无二。我去，月晴他们这次丢人丢大了，晚礼服都没人家那么简单的衣服贵，把脸送上去让人家打。你要这么说，这衣服明显是陆少给顾芒买的，刚才我们还觉得陆少不重视顾芒。兰亭的掌权人，设计界的第一人，说人家穿不起晚礼服才是个笑话。一番话让几个名媛面色更难看。雪晴狠狠地瞪向说话的人，恼羞成怒地说，就算他是兰亭的总设计师，这里谁不知道陆少的未婚妻是于叔？他堂而皇之地出现在这个宴会是什么意思？未婚妻？陆成舟蹙眉，目光转过去，徐叔一对上那双漆黑的眼睛，眸底慌了慌，心里莫名的笼罩上来不好的预感。他拉着好友的胳膊，声音低得委屈，
别说了。为什么不说？陆上，即便您和于叔有点矛盾，至少也应该顾及一下自己未婚妻的颜面啊。是啊，陆上，你随随便便的带个女人过来，羞辱自己未婚妻，让别人怎么说于叔啊？秦放带着霍植刚到，就撞上这么刺激的画面，一时间有些愣。贺一度也没吭声。至于秦家这边，早就听秦放说了陆成舟和顾芒的关系，这次陆成舟更是亲自陪顾芒来参加宴会。可是于叔这些年经常出现在陆成舟身边，整个京圈都知道，他们也不敢贸然开口。未婚妻，女生声线格外的轻，危险的不行。陆成舟眉心一跳，看向他有些疏冷的侧脸，喉结上下滚了滚。没有。嗯，没有什么。在场没有人比秦范跟贺一度更熟悉顾芒的这种表情，更了解顾芒的脾气。这位大佬可不好惹。两人默默朝经历过赤炎执法堂而且伤还没好多久的陆成舟看了一眼。于叔以前的确是经常跟着他们。他们看成哥没说什么，就以为是默许。如果不是顾芒出现，他俩也跟京圈这些人一样，觉得于叔就是他们成哥的未婚妻。这下可翻车了，陆成舟从来不参加宴会，对京圈的有些消息没什么兴趣。季恒和江慎远这几个人也是因为顾芒才有了点交集。他自己都不知道于叔是他未婚妻这句话是从哪儿传出来的，可看着顾芒的表情，他却莫名其妙有些心虚。没有未婚妻。顾芒挑眉，陆成舟忽然觉得这句话不太对，望进他眼里，黑眸深邃漆黑，又说了句：未婚妻是你。闻言，所有人脑子雷轰电掣，目瞪口呆地看着对面的两个人。顾芒是未婚妻？那于叔呢？他不是陆成舟的未婚妻吗？而且还是陆家内定的。众人视线转到于叔这边，就见他低着头，嘴唇紧抿，脸色都格外的惨白。秦凤和贺一度没料到自家成哥直接在这么多人面前承认，愣了下。季恒和玉木峰对视一眼，也挺意外陆成舟这话。霍直眯了眯眼，光头正要说什么，被霍直一个眼神制止。徐叔这边，一个女人皱眉说：陆少，京城谁不知道于叔是你未婚妻？你为了一个女人就要抛弃于叔吗？刚刚听说陆少要来，我们还当您是在这边有事儿，不是来秦家聚会的。您要来直接就跟于叔一块儿来了，没想到您真的来了，还带着一个女人。陆少，即便您对于叔有什么不满，也不该这么羞辱他，完全不顾他的面子。我想起来了，你是顾芒，那个联考状元对吧？顾芒没说话，对方脸上的笑渐渐多了几分讥讽。高三刚毕业，年纪不大，不过现在的年轻人确实为达目的不择手段，插足别人感情的事熟练得很，仗着年轻貌美，别人未婚夫都抢。哼，嘴放干净一点。做得出来还怕别人说？如果不是于叔善良，就他做的这些在网上曝光，他下场各位应该猜得到吧。月晴，少说点，都欺负到你面前来了你还要忍？别忘了你才是正牌未婚妻。于叔见之前一直站在顾芒那边的贺一度等人这次都不敢出声，心里更加确定陆家还没同意陆成舟和顾芒。而且若陆家真的选定了顾芒，他爸爸也不可能不知道，何况他和顾芒有点脑子的都知道该选谁，他顿时更有底气。正牌未婚妻五个字轻飘飘的。于叔对上他的眼神，心脏控制不住的剧烈跳动，有些喘不过气没出声。秦放和贺一度就懂了，这事儿跟他们当初以为的恐怕不一样。他是我未婚妻这事儿谁说的？月晴脑子里一根弦猛地绷紧，强撑着说：
难道不是吗？整个京城都知道于叔是你未婚妻。陆成舟点点头，侧了侧脸看着于叔。你传出去的？其他人彻底愣住，陆成舟看着似乎一点都不知情。整个京城都说于叔是陆成舟的未婚妻，结果当事人自己都不知道，这事儿可就耐人寻味了。于叔抿了抿唇，脊背绷着，两秒后努力勾起一抹优雅的笑，抬头。我们经常在一起，你很照顾我，很多人都会这样认为。他说的模棱两可，连用词都很含糊，一层的意思像是在说他的确是陆家内定的孙媳，只不过没说。而他和陆成舟就经常在一起，所以被其他人猜到了。另一层意思像是在解释，是别人这样认为的，和他无关。陆成舟闻言拧眉，语气也变得不耐烦。我们经常在一起？顾小姐第一次见我就是我们去天下居吃饭的时候，这事儿她应该记得。陆少，这些年于叔一直陪在您身边，京城谁不知道？陆成舟脸上没什么表情，仍旧看着于叔，声音冷冽地继续重复：我照顾你。于叔见他似乎是要否认所有的事，像是急于求证一般脱口而出：每次我们吃完饭，你都会让秦放送我。我从京城去明城，也是你让秦放来接的我。成舟，你不能因为顾忙就抹掉所有的事情。这他妈都什么跟什么？哼，你也说了是秦放，看来这误会挺大的。不过于大小姐似乎没有和成哥私下两个人待过，我和秦放都在场呢。话说到这地步，所有人都能猜到事情大概。于叔和秦放还有贺一度他们算是一起长大的，真碰上了吃个饭也是在所难免。何况这些都是于叔告诉他们的，他们这些人能见陆成舟几次？于叔说的多了，大家都以为是陆成舟带着他，其实根本就不是。陆成舟可能都没有理过他，全都是于叔自导自演。你以为我找秦放？我不信你不知道，我找的是你，是因为顾忙，所以才这么说吗？秦放到现在也是完全反应过来了，这事儿还真是他的过。于叔经常找他们，成哥也没说什么。他以为成哥是认了家里的安排，打算跟于叔相处，所以偶尔会照顾一下于叔。他对女人向来耐心差，现在突然照顾于叔，肯定都会觉得是他家成哥的吩咐，所以于叔才会说来回接送他、照顾他这种话。于大小姐每次联系的都是我，告诉我他到明城了，然后我吧朋友一场，不忙的话接一下是应该的，一起吃个饭也没什么，怎么闹这么大误会？你们怎么不觉得于大小姐是秦放的未婚妻啊？见人的都是秦放。秦放斜他一眼，于叔瞪着贺一度，眼底满是愤怒的火气，铺天盖地的耻辱感几乎淹没了他。搞半天，原来都是于叔一厢情愿，连内定未婚妻这个都是子虚乌有。刚才一堆人义愤填膺地说顾忙插足别人感情，真是有够丢人的。一道道鄙夷的视线刀子似的落在于叔的身上，雪晴等人面红耳赤，根本没想到会是这样的情况。这事儿我真不知道。顾忙没说话，陆成舟捏了捏他的手，眼神求生欲还挺强的。正好场子合适，给大家提一个醒，不信谣，不传谣。对面一帮人脸色顿时涨得更红，头都抬不起来。几位，刚才挺能说的，是不是该道个歉？都哑巴了。雪晴等人吓得一哆嗦。陆成舟对什么事一贯都懒倦得很，这会儿眼神沉下来，因为锋利的力气几乎劈头盖脸，他们背后的毛孔都快要炸开，出了一层冷汗。顾小姐，
对不起，是我们没搞清楚状况。一群人一个接着一个的道歉。秦老爷子怎么也没想到，他这寿宴会以这样的方式开场。清了清嗓子，看向顾芒。既然都是误会，顾小姐，请上座。顾芒礼貌地点点头。我未婚妻只有一个，她是顾芒，记好了。程正，陆奶奶不会答应的，她说过希望我嫁进陆家。众人突然回味过来，徐叔胆子再大，也不可能空口就默认自己是陆家内定孙媳这身份，除非陆家有这个意思。世家联姻早就是不成文的规矩，小辈们的婚事基本上都是整个家族的事。就算陆成舟再喜欢顾芒，也要看陆家答不答应。月晴一群人扬眉吐气，脊背挺直，看着顾芒轻蔑的勾唇。哼，论出身，顾芒下辈子都赶不上余叔。陆家会看上一个小地方出来的没任何背景的人？这个想法刚出现在他们脑子里，一道声音从宴会厅门口那边响起，扑户急了。玉丫头，奶奶真的说过这句话？众人目光下意识地转过去，就看到满头银发，一身浅蓝色女士套装的陆老太太从入口那边过来。秦老爷子和秦老太太连忙上前几步问候，陆成舟和顾芒也叫了声奶奶。奶奶，其他小辈的态度更是尊敬。陆老太太礼数周全，一一回应了，这才重新看向余叔，面色亲和。玉丫头啊，奶奶记得说的是你是个好姑娘，不知谁家以后能娶到你，你说对吗？秦家老太太和秦老爷子对视一眼，刚才听余叔那话，他们就觉得不可能。陆家的老夫人那可是在国际各个峰会上用最温柔的话传递 Z 国最强势态度那一卦的，逻辑缜密至极，在婚事没定下来之前绝无可能说出希望余叔嫁进陆家那种话。最重要的是，现在否认余叔的话，根本就是在告诉余叔陆家没有娶你的打算。连其他人都能想明白，余叔就更不用说。他呆愣地看着陆老太太，脸色白得不像话。月晴一群人更像是坐过山车一样，心脏提到嗓子眼儿，浑身紧绷着。就在前一秒，他们还以为陆家已经认定了余叔，结果话才出口就被打了一记响亮的耳光。过了足足好几秒，余叔都像是失了声，张不开口。陆老太太似乎也不在意余叔能给他什么回应，看向顾芒。顾丫头，到奶奶这儿来。顾芒抽了下手，没抽出，眼角凉凉地瞥了眼陆成舟，男人这才放开他，松手之前轻微用力捏了下，讨好意味十足。奶奶，你以后是要嫁进陆家的，不能由着别人编排你，陆家撑着你呢，知道吗？这番话直接震慑了月晴一群人，一个个目色惊惧地看着对面。陆老太太刚才可是一点面子都没给余叔留，直接在这么多人面前否认，现在却承认了顾芒以后要嫁进陆家。这些话就是说给他们这帮人听的，他们之前对顾芒说的那些话，陆老太太全听到了。雪晴彻底慌了，手指剧烈地颤抖着。老夫人，我们只是开个玩笑。年轻人是爱开玩笑，我们这些长辈只好认真一些。余叔等人像是又被扇了一巴掌，脸火辣辣的疼。这句话根本就是讽刺余叔那些不切实际的玩笑。不过长大了，玩心还是要收一收的。老夫人说的是。余叔站在原地，指甲和
狠狠地掐进掌心里，难堪至极。周遭鄙夷的眼神像刀子似的割得他体无完肤。搞半天，于叔压根就不是陆家内定的孙媳，和陆成舟是误会，连陆老太太那边还是误会，这跟做梦有什么区别？和陆成舟吃几次饭就未婚妻了，老夫人夸一句就内定孙媳了，多大脸！刚才看他说的有鼻子有眼的，我还真以为他有老夫人撑腰呢，脸都打肿了。于叔睫毛颤抖着，不加掩饰的议论声将他的骄傲几乎踩进泥里。月晴看着于叔，一时间说不出话。于叔今天面子里子算是都丢光了，最终他低着头丢下一句话，几乎是要落荒而逃。抱歉，我还有事儿。于叔说完还没迈开脚，一个漆黑的浮雕打火机挡在他面前。挺能耐啊，陆家未来的孙媳。于叔抖了抖，慌得要命。跟我玩文字游戏啊？我整个京圈都知道你是我的未婚妻。月晴看着于叔发白的面色，忍不住皱眉。陆少，于叔他……陆成舟朝陆一看了一眼，陆一立即带着人过来，表情不近人情的冷。看着刚才言语刻薄难听的那群民怨，几位自己走还是我们请你们走？闻言顿时全慌了。陆一等了两三秒，见他们没有答复，下巴一抬，声音冷硬，都带走。几人惊恐地瞪大眼，正要说什么，陆一木着脸打断他们，秦老爷寿宴上几位还是安静点好，不太愿意用一些非常手段，不好看，几位说呢？一群民怨声音像是卡在嗓子里，所有人眼皮子底下，一群下属就那么把他们全部拖出了宴会，明目张胆，嚣张到了极点。陆老太太几个长辈一句话都没说，其他人更是像杀鸡儆猴的那些猴，心惊胆战的。贺一度和秦放眯着眸子，勾了勾唇，自己找死，怪得了谁？从头到尾交代清楚，我让你走出这个门。于叔头也不敢抬，颤颤的呼吸。老太太都亲口承认顾芒以后要嫁进陆家这件事，他爸爸就算和陆司令正在商量婚事，现在也不可能了。于叔绝望地垂下眼，几乎耻辱地说出以前的事。他说自己一直打探陆成舟的消息去装偶遇，接着顺理成章地和他们一起吃饭，每次秦凤和贺一度都在，陆成舟连话都很少跟他说。是我自己多想了，误会了陆家的意思，对不起。再让我听到谁说顾芒一个字，后果懂？一场宴会，于叔几个人彻底沦为笑柄，一身狼狈地离开。于叔刚走出宴会厅，贺一度也跟着离开。有注意到这一幕的人吓得眼神都不敢乱瞟，贺一度出去干什么，众目昭彰。于叔那些人只怕吃不了兜着走，家族也得跟着倒霉。贺一度出了酒店，于叔手指死死地捏着，想到刚才宴会上的一幕幕，眼底满是愤恨的怒火，脊背绷得僵直。于叔回过神，抿了抿苍白的唇，一开口嗓子紧绷。你们想怎么样？贺一度沉默着。于叔了解他们的手段，说不怕那是假的。等了几秒，贺一度还是没有说话的意思，他心脏剧烈跳动。陆家和余家的关系陆成舟比谁都清楚，你们敢动我试试？于叔，现在叫起成哥全名了，你不是也挺喜欢在顾芒面前表现得跟成哥很熟吗？你觉得是我的错？你问的不是废话吗？我们才是一起长大的交情。说是一起长大的交情，一年也见不了几次，这要算起来啊，也不是很熟，你说对吗？你也挺厉害的，
若不是陆奶奶今天出现，连我都差点信了，陆家真和余家有联姻的意思。我爸爸在陆家那边提过联姻，陆家没有给准话，但也没有反对，我没有胡说。你要是这么说，陆奶奶的确是给了你机会了。我不信陆成舟不知道，即使他之前误会我，找的是秦放，往后他会看不出来我找的是他吗？应该是看出来了，所以从马场那次之后，你就跟我们再也没见过面。怎么了？你这脑子会想不明白吗？徐叔当然知道，但他倚仗的是陆家不会让顾芒这样的背景进门。今天老太太的话完全出乎他意料，让他在宴会上把脸都丢光了。屁关系都没，未婚妻都出来了，别说这不是你故意传到圈子里的。所以于叔，今天这一场是你自找的。于叔收到消息已经是两小时后，月晴他们全都被家族连夜送去了国外，以后可能都不会回来，和驱逐没什么分别。几个家族的产业也受到了一系列重创。陆成舟的速度比于叔想象的还要快，还要狠。陆家如果真的要对付于家，于家根本没有反抗的能力。于叔提心吊胆地在房间里走来走去。另一边，宴会结束，陆成舟遥遥看着不远处正在说什么的顾芒和霍植，眸子黑沉沉的。陆一也看不出自家爷到底生没生气，但是本能的大气都不敢喘一声。再偷偷瞥一眼那边好像谈得还挺和谐的二位，更是胆战心惊。有本事找到神，你带走。顾芒笑着扔下一句话，扣上鸭舌帽，转过身，就看到一些穿着晚礼服的女人在看陆成舟。他眯了眯眼，嘴角似笑非笑的弧度一闪而逝。顾芒走到陆成舟跟前，下巴一抬，那辆车牌号十分嚣张的车散漫地开口回家。他一上车就找了个舒服的姿势窝着，帽檐往下一压遮住眉眼，看起来似乎是困得不行。陆成舟看到他这个动作沉默了几秒，忽然伸手捞过他的腰，把他抱到自己的腿上。顾芒没有防备，眼前晃了下，就发现自己已经跨坐在他腿上，两人面对面。他双手环着他的腰，没用什么劲儿，但是压着他的腿防止他挣扎。顾芒无言，他目光沉静地看着他，一边眉挑了下，像是在问他想干什么。前边陆一听见动静，瞄了眼后视镜，连忙别开视线，将中间的挡板升上去。后座安静了约莫两分钟。对我有什么意见？你说，别不理人。真困了。你猜我心吗？见他不吭声，陆成舟忽然说：行，既然困了，那就在我怀里睡。顾芒沉默地看着他，目光落在他挺放荡地解着两颗扣子微敞的领口上。以前他一直都是这么穿的，可是这会儿看着却刺眼得很，尤其是想到刚才那些女人的眼神，还有那个无中生有的未婚妻，更不爽了。你能不能守点妇德，把扣子扣好，少在外面沾花惹草。沾花惹草？他说了句，低下头，领口微敞着，能看到往下的肌肤上还有几天前他在他身上抓下的痕迹。夫德，懂。好。他挺自觉地把自己的扣子扣到最上面一颗，遮得严严实实。顾芒看着他领口规整的黑色衬衫，比敞着的时候多了几分禁欲的味道，更勾人了。他下颌动了动，眉心蹙着，陆成舟摸不准他的心思，问他可以了吗？路上风姿不错，都能勾引到我，难怪那么多人看上你。你这么一说我还挺害怕的，那么多人觊觎我，我肉体都给你了，
你得把我保护好啊。似乎是没想到他会这么回答，顾芒眉心跳了下，没有出声。陆成舟看着他无话可说的表情，眼里划过一抹笑意。他勾着他的腰，把他往怀里带了带，抱着他，下巴压在他肩膀上，声音就在他耳边：我可是只想勾引你，小姑娘。顾芒耳朵像是被他的气息烫到了一样，痒得厉害，手指微微蜷了蜷。陆老太太回到陆家，陆战已经在客厅里坐着，他起身：妈，这么晚叫我回来，出什么事了？你猜我今天在宴会上看见谁了？陆战知道来头小的话，老太太不会特别提。他看着老太太，等着下半句：霍直，吉靖州的霍直。吉靖州的人怎么会到京城来？还是霍直亲自来？那个地方的实力几乎只能用恐怖两个字来形容，掌握着无数国家不可或缺的命脉科技。霍直控制着整个吉靖州，向来只有在会晤上才能见到他。这事儿啊，得仔细查查，吉靖州的情况不能松怠。霍直来京城的消息很快就会传到几大家族，免不了动荡。老太太垂眸思索着霍直来京城的目的。其实早些年吉靖州当家做主的姓顾，后来也不知道怎么的就变成了霍直。吉靖州的情报保密程度是极高的，当年吉靖州变动，国际上多少势力虎视眈眈，可是因为得不到确切情报，不敢轻举妄动。而后吉靖州只在短短一个月内就平息动荡，州内四大家族莫名地达到了一个制约的平衡。横空出现的霍直在长老会的支持下做上了第一把交易，速度极快，没有人知道这中间具体发生了什么。只是有传言，在吉靖州动荡的那一个月，几大家族中出色的小辈无故失踪，生不见人，死不见尸。至于原本当家做主的顾家，并没有受到任何影响，只是这些年在吉靖州的地位越来越低。这一切都是谁在控制？国际上心照不宣，以至于对新上位的吉靖州第一把交易霍直没有一个人敢轻视。老太太蓦地想起什么：顾丫头和霍直似乎有点交情。哦，顾芒。顾丫头她姓顾，不会是？妈，您怀疑顾芒是顾家人？老太太思绪有些恍然，点点头。陆战也沉默了下来，思索着。可过了几秒，老太太又摇摇头：应该不是，吉靖州极其传统，又重视血脉，顾芒若是顾家的孩子，顾家不可能让顾芒待在外头。吉靖州的规矩，京城里没有人比陆家更清楚。陆战也觉得不可能，顾芒和吉靖州顾家同姓，应该只是巧合。陆成舟洗完澡出来，阳台门大开，夜风卷动着窗帘，顾芒穿着宽松的睡衣，侧着身体，雪白的胳膊搭在栏杆上，手里握着手机，嘴边咬着燃了半截的烟，一点猩红，整个人看着懒散又随意。似乎是察觉到男人的目光，他瞥过来一眼，看了他几秒，低头继续按着屏幕，慢条斯理的。江穗发来消息：大佬，你给顾森弄哪儿去了？霍直都找不到。这你别管，吉靖州有新消息没？查了一年了，也没什么进展，能用的渠道我都用了。吉靖州那边有关于你的资料太少了，顾叔叔简直查无此人。继续查。好，还有个事儿，联盟那边想找时间让你和其他四神见个面，大佬你这边什么意思？见我干嘛？顾芒眉眼微挑着。再说。陆成舟顺势握住他的手腕，下巴抬了抬卧室里头。进去吧，
顾芒点头，两人往里面走。金大那边我安排了间公寓，等开学了陪你过去住。大学对学生的管束很宽松，并不硬性要求必须住校。顾芒转头看向他，欲言又止的样子。陆成舟就懂了。打算住校？嗯，方便。陆成舟让他在床边坐下。非要住宿？见他不吭声，陆成舟叹了口气。唉，行，公寓给你备着。顾芒低低地笑起来，眼里都是细细碎碎的笑意，俯身吻他。以后偷情用？男女朋友用不着偷。哦，临近开学，陆老太太来了趟陆院。顾丫头，后天京大就开学了，一个月的军训，你不想去的话咱们可以不去。不用搞特殊。万一晒伤了呢？八月份很热的。嗯，还行。女孩子晒黑了就不好看了。老太太不愿意她去军训，看着她细白没什么劲儿的手腕。咱们靠脑子不靠体力，静大的军训强度很高很累的，奶奶怕你吃苦。陆成舟抬头，目光落在顾芒脸上，脑子里浮现出他在赤炎和那帮新学员动手的监控画面。顾芒的具体年龄他没问，但是他被他活捉的时候应该没有18岁。杀手榜第一的无声，这么多年地位都没人动得了，吃了多少苦头啊。还有执法堂那边，老太太还在继续劝。你医术好，不用浪费时间去军训了。我看这样，我去找玉院士，你可以跟他系统的学习医术。玉院士的临床经验在国内找不出第二个比他好的，你应该见过他的。奶奶的手术就是你和他做的。嗯，谢谢奶奶，我体能有点差，军训挺好。真要去军训呢？嗯，您不用担心。晚上，陆成舟今天很反常，平时两人相处就安静，偶尔一两句话基本上是各忙各的，但今天他明显比以往更加沉默。早上的时候他还扯着他不让他起床，又亲又舔的，现在……对不起啊。嗯，来道什么歉？就突然觉得自己挺不是人的。不是人的事你做的多了。顾芒胳膊抬起来搭在他劲瘦的腰上，声音玩世不恭的邪。陆少，你指哪一件？要么你再打我一顿，想怎么打就怎么打。顾芒就知道他今天这么反常的原因了。应该是军训让他想起赤炎那件事，心疼我啊。嗯，我给你说件事儿。好。知道你是赤炎老大之前，我是真想宰了那个白了我一刀的人。陆成舟手指抖了下。你挺能，老子就栽了那一次。有成就感吗？没有。你别这么婆婆妈妈的，我说翻篇了就翻篇了，懂？嗯。山海中那点光昏暗的诱惑，他以为抓得住名为爱的泡沫，人心不说灰色又乱如魔，怎么猜都看透故事的结果。为何绚烂叫人扑空？为何爱我这与我牢笼？为何等待都徒劳无功？为何求人这也想困守？越珍贵越浪费致命的伤，难生于亲密
越追问越无解，哪有答案，不过是咒语藏在笼中。开学这天，陆成舟开着一辆挺低调的 SUV 送顾芒去学校。两人来得挺早，路边停的车也不多。顾芒戴上黑色口罩和鸭舌帽，推开车门下车。顾芒单手插兜，半眯着眼睛一扫，就找到了医学院的招待处。院徽是艳丽的红色。他看向陆成舟，嗓音轻而淡：“你在这儿等我。”男人点头，转身走去新生招待处。陆成舟站在迎新大道路边。男人穿着黑色衬衫，袖口规整地挽上去几道，露出手臂。这会儿胳膊懒倦地搭在行李箱拉杆上，注视着顾芒的背影。各个院系前面登记的新生都不是很多，但顾芒一过去，几乎吸引了所有人的目光。他戴着口罩，只能看见精致的眉眼。可偏偏就是有这么一种人，即便不露脸，只是身形也是惹眼到不行，清瘦高挑。学妹，是医学系的新生吗？嗯。来，先登记一下。一个学长殷勤地给他递上一支笔，顾芒接过。谢谢学长。几个学姐看着戴着口罩的顾芒，目不转睛的，都特别好奇他长什么样子。办好登记手续，地比的学长自告奋勇地说：咱们系女生都在三号公寓楼，学妹，我带你过去吧。谢谢学长。哎，不客气，那咱们走吧。两人离开。娃娃脸询问顾芒行李，顾芒指了下陆成舟的方向，两个人走过去。顾芒分到的寝室在三号楼409，四人间，装修敞亮又干净，上床下桌，床边贴着学生的名字。有两个学生来得更早，床铺桌子已经整理好了，这会儿似乎是出去了。顾芒的床位靠近阳台，离窗户也近。陆成舟扫了眼宿舍的环境，帮着他收拾东西。这时候顾芒的手机响了起来，他掏出来看了眼来电显示，接通。顾芒，你分到哪个宿舍了？三号楼409。我在四号楼，我们就在隔壁。姚芝他在七号楼，离我们有点远。嗯。行李收拾好了？还没，我和江大哥刚走到宿舍楼下。行，一会儿见。顾芒和陆成舟随手收拾好东西，没在宿舍多待。两人直接去四号楼底下等孟金阳和江慎远。顾芒站在马路牙子上，一条胳膊懒懒搭着陆成舟的肩膀，姿势散漫不羁。路边不断有学生经过，目光都似有似无地往顾芒身上瞟，小声议论着什么。陆成舟余光瞥见，挑眉偏头对顾芒低声道：戴着口罩还被认出来了？我就想上个学。顾芒。女生眉梢微微一挑，胳膊从陆成舟肩膀上挪下来，搂过孟金阳。陆成舟看着她挺无情的动作，一阵无言。办完手续，四个人没打算在学校留。刚走到学校门口，顾芒的手机响了起来。玉木风的声音响起：小祖宗，我这边刚忙完，你在哪儿呢？新生开学，玉木风作为学生会主席，手里有一堆事儿，早上就已经开了两场会，直到现在才有时间联系这位大佬。北门。玉木风道：行，我马上到，一起吃个饭。嗯。三分钟后，玉木风跑到他们跟前，跟他们打了声招呼：小祖宗，你们生活用品都买齐了吗？吃完饭再买。成，那还是老地方，走吧。这时候几个女生走过来，看见江慎远都礼貌地问好：江教授。一个扎着马尾的女生看见孟金阳，睁大了眼，目光停了几秒，转向江慎远：慎远哥，
这个女生就是你帮忙打过官司的孟金阳吗？孟金阳？那不就是五岁被强的女生？女生说着，声音几乎要消失似的。顾芒倏地掀开眼皮，一眼扫过去，眼底一抹寒芒悄然上浮。其他女生都反应了过来，一时间，复杂的目光近乎残忍地落在孟金阳的身上。中午太阳很大，可孟金阳却觉得浑身冰冷，僵硬得厉害，脸上一丝血色都没有。短发女生似乎是意识到自己说错了话，目光闪烁。我抱歉啊。啊，对不起啊，孟同学，不是故意提起这件事，大家都是法学系的，明白是那个人渣的错，嘴一快就不小心说错话了，真的抱歉。孟金阳知道，只要他来了京大，可能会被学生认出来，可没想到会这么快。他低着头，手指捏得死紧，努力让自己不那么恐慌，小声道：没关系。你不介意就好，以后大家就都是法学系的同门了，不会因为这件事戴着有色眼镜看你的。我叫桑雪，你刚在宿舍应该看到我的名字了，我们同宿舍，你有困难可以找我，听说你动过好几次大手术。突然，一瓶喝了一半的矿泉水狠狠地砸到了桑雪的脸上，她尖叫一声，疼得几乎要哭出来，红着眼睛朝顾芒瞪过去，愤怒地咆哮：你有病啊！玉木峰几乎没看清顾芒从他手上抽走矿泉水的动作。桑雪的尖叫声让经过的所有人目光都转向这边，顾芒摘下口罩，露出了那张冰冷的脸。对面几个女生视线落在顾芒长得扎眼的脸上，在这一刻也不由愣住了。顾芒，我没事，别打架。你跟谁玩心眼呢？你胡说什么？先说一句试试。桑雪，什么话该说，什么话不该说，我想不需要我教你。我只是关心同学，就算说错了话，刚才我们已经道歉了。关心同学啊，桑雪，我看你也不用待在法学系了，去表演系吧，适合你。我就是关心同学，你们少冤枉我。表姐，出什么事了？桑雪转头就看到自己的表弟奕琛走了过来，他抿了抿唇没说话。奕琛的目光落在顾芒脸上，就想到当初在学校打架的那件事，身体微微发僵。顾芒懒散地站着，眼神动都没有动一下，从兜里摸出烟盒咬了一根。管好自己的嘴，别惹我，我打人没轻重。桑雪听见他嚣张狂妄的话，脸又隐隐作疼，眼底满是愤恨的怒火。四周认出顾芒的人愣愣地望着他，回不过神。顾芒说完转身慢吞吞地往停车那边走，孟金阳连忙追上他。顾芒。陆成舟几人也跟着离开。临走时，江慎远瞥了一眼桑雪，瞪着顾芒的背影，桑雪死死地捏紧手指。表姐，你认识顾芒？谁不认识他？疯子。确实是个疯子。偏偏是个他惹不起的疯子。表姐，你别惹他了。你说这话什么意思？别告诉我你要维护他。就因为那张脸？奕琛当时被顾芒打进医院，家里赔了一大笔钱给顾芒，这事没有多少人知道，一父一母更不会把这么丢人的事往外说，就连桑家都不知道。奕琛扯了扯嘴角，没多说什么，知道。总之你别惹他，我是为你好。顾芒一行人在星光广场吃了饭，又去超市给顾芒和孟金阳买齐东西，然后把两个女生送回学校。回到宿舍，另外的三个室友都已经回来了。三个女生似乎刚熟络，
听到开门的动静，目光转了过去，顾萌放下买的东西，转身去浴室洗手，看他进了洗手间才敢小声说话。长成这样还来什么医学系啊，感觉可以选校花了。室友太漂亮，我突然感觉自己有点压力。唉，你好，我们互相介绍一下吧，我叫唐笑笑。顾萌。我叫郑淼。我叫苏佳颖。打了招呼之后，几个女生聊起来第一天的大学生活感受。网上说了太多电视剧里的大学和现实中的大学，就像泡面包装袋上的图片和自己泡出来的泡面，图片仅供参考，所以在来到大学之前都没有抱太大的希望。但是京大显然没让他们失望，学校就是钱砸出来的，环境好到能当景点，校园里更是俊男美女一堆。即便如此，在顾芒进入到宿舍的那一秒，他们还是被惊艳到了。我对咱们学校可真是太满意了。我也是。顾芒打开电脑，他在键盘上随意敲了两下，游戏界面弹了出来。云凌和凌霜他们都在线，两个人看见他都挺好奇，他开学事儿这么多竟然还有时间玩游戏。顾芒，你也玩这个游戏啊？唐笑笑说。嗯。顾芒看了眼，淡淡的嗯了一声。唐笑笑咬了口苹果。我也玩，不过我特别菜。哎，你什么段位啊？顾芒没说话。唐笑笑俯身往前凑向屏幕，看见战神两个字瞪大了眼。我靠，没想到顾芒段位这么高。郑淼和苏佳颖见状也走过来，郑淼和唐笑笑一样的反应，膜拜大佬。苏佳颖笑着说，听说这个段位很难上的，顾芒，你游戏好像打得很好。玩得多。